你看一下我的穿搭。哎，快坐下来吧。啊。这不有点不太好意思的说。嗯，好久没有吃汉堡了，好爽。啊，放屁三口一个饱，怎么可能？而且我的嘴很小啊。哎，我弄到手上到处都是，我好笨。王在在，我为什么大家都在让我连王在在啊？我不太认识。他想连我是真的假的？你们一直在刷，我怕你们是假的。他没有连过我，他是你的反义词。我的反义词是几个意思？他让我切了给他，真的假的啊？不好吧？那我也找不到他呀，他能搜得到我吗？你们可以让他连我，我会接的。163万粉丝，他连我了，哦，怎么办啊？等等，我解锁一下。我有点害羞哟，我不经常连吗？你好，你好，就是我的评论区里面最多的人就是你啊。我也经常看到你的名字，但是我不知道是为什么。我也是，因为他们说我们两个是极端。为什么？怎么说？因为你要割掉，但是我很想当它长出来。我们两个人是反义词。可是你这么可爱的长相，要是很那个，不是很那个吗？没有，一点都没有。啊，那你想到什么程度啊？啊，就是你割下来那一点点给我就可以了。啊，是吗？啊，你要这么大吗？割下来吧，他们让我去剪。我方便问一下你现在是什么条件吗？啊，什么条件？跟我这个桌子一样的条件。啊，OK。OK， 一目了然，一目了然。嗯，还行吧。那你的条件的话我看出来了。我这样你都能看得出我的条件啊？我刚才看了你，他们说你觉得很累，把它放在桌子上呢。没有，我是放在腿上了。啊，扇子啊，哎，不要给我看。那什么时候你要把它给割了？我还没想到。我还能剪吗？我能剪得上吗？你能剪吗？那我不了解我的，割掉的也很多哎。那我们要玩一场 PK 吗？可以啊。你多么吉利的数字，他们只给我50块。也厉害，也厉害。那我是不是可以看到你的舞蹈，可以小小跳一下下？啊，是吗？你喜欢看我的舞蹈？当然啦，就是从你的气质，我就觉得你就是舞蹈主播当中的佼佼者。那必须的。好，开始啊。等一下，没跳完呢，不要跳戏。操，骑走了！啊，我跳完了！牛逼，很投入，很努力，有点性感，差点被跳光。很性感，很性感。我差点被超管风了，再见，有空常玩。嗯，好的。那你走之前，你要看看我的存货吗？你还有什么东西能看的？不是，你这能站起来吗？我冒昧啊！你这样子不是不能站起来的吗？你这样我可以站起来给你看一眼，只为了你一个人。那你小心一点好吗？啊，好，我给你看一下我的穿搭。哎，快坐下来吧。啊，我很害怕你会被封掉。不会不会，就一下。给你看一下，这不是以后你要的货吗？再给你验一下货。那你小心一点，抖音上面的男主播都是一些很坏的男主播。男主播我才不给他看呢。好的，再见了。嗯，再见。嗯，他是真的想去变大吗？遇到一个真的想去变小的，很奇怪的缘分。吹个葫芦丝，感谢你们。行，来个甜蜜蜜吧，来以表我们之间的感情。可以吧？我真会呀，这些乐器那不是易如反掌。我之前还会那个，首先是120，就是有个人他生病，然后120来接他，然后他紧接着他住进了医院。
然后他突发恶疾，然后拿出我的唢呐，一套给他带走，这就是我的才艺。